为什么我们躲过了时间，却没逃过它的旋律？为什么乐坛更迭无数浪潮，流水的顶流，它始终是刻在青春里行走的灯儿。看你的面睛，你的笑。曾经的华语乐坛，情歌不是撕心裂肺，就是苦大仇深。直到那个带着酒窝、嗓音清亮的男孩出现，他让治愈成为情歌的另一种可能。或许正是因为对音乐近乎偏执的打磨，才让他在流量更迭的时代里，始终拥有不可替代的回响。本期分享林俊杰。1981年，林俊杰出生在新加坡的一个音乐世家。4岁那年，当别的孩子在听童话故事，他已经被家人按在钢琴前。这份看似残酷的打磨，不仅练就了他扎实的音乐功底，更埋下他对音乐偏执热爱的种子，也锻造了他日后不服输的韧劲儿。毕业后，不顾家人强烈反对，执意坚持做音乐。家人怄不过他的执着，最终决定给他2年时间闯荡乐坛。如果没做出成绩，就乖乖回去继承家业。然而，通往梦想的路从非坦途。18岁时，他报名海蝶音乐训练班，从3000多人中脱颖而出，顺利签约海蝶唱片。可签约并不等于出道，因长得不够帅气，他被公司雪藏2年，安排做阿杜的助理，继续音乐创作。那段日子，他逼着自己每周产出2首作品，为阿杜创作《放手》，为王心凌创作《当你》等30多首作品。这些歌曲火遍乐坛，可幕后的他依旧默默无闻。直到2003年，他带着首张全创作专辑《乐行者》正式出道，其中一首《就是我》在我的 CD 里反复循环。跟他们说，他们看，我都不管，我只要全部爱你的人就是我。对，没有错，就是要简简单单，就是我爱你，爱我，不想啰嗦呀。这张专辑像一颗投入平静湖面的石子，凭口碑泛起涟漪，总销量达到120万张，让他拿下金曲奖最佳新人。如果说《乐行者》是出世锋芒，那么2004年的《江南》就是席卷华语乐坛的风暴。前奏那段标志性的洞箫与风声，瞬间将人拉入烟雨朦胧的江南水墨画中。不懂怎么表现温柔的我们，还以为殉情只是古老的岁月，离愁的有多痛，痛有多浓，当梦被埋在江南烟雨中，心碎了才懂。温柔细腻的嗓音让林俊杰彻底跻身一线歌手，成为无数年轻人的青春符号。此后他一路高歌，2006年登上央视春晚，演唱《1000年以后》，收获超高的观众喜爱度。这首歌证明了他不仅能写旋律，更能驾驭复杂的概念，并通过完整的音乐制作将其呈现。一首曹操更是打破曲风边界，摇滚与国风的磨难与坚守。2009年，长期高强度工作让他胃酸倒流，侵蚀声带。医生诊断后给出了最残酷的警告：他可能再也无法唱歌。对一位歌手而言，这无异于宣判艺术生命的终结。那段日子，他不敢说话，害怕再也不能站上舞台。这份恐惧与煎熬被他写成专辑《100天》。主打歌第几个100天里，沙哑却坚定的嗓音藏着他的不甘与倔强，也让无数身处低谷的听众感同身受。第几个100天，越来越有感觉，用眼睛去扫描你内心的世界。100天，
这场大病没有击垮他，反而淬炼了他的声音，让他的演唱多了故事的厚重。从此，行走的 CD 成了他撕不掉的实力标签。2014年，一首《可惜没如果》没有讲述一个具体的故事，却让每个人都能在其中倒入自己的故事。可当初的你和现在的我，假如重来过，当初那天该说的话好好说，该体谅的不执着。如果那天我不受情绪挑拨，你会怎么做？这首歌是他情歌创作的又一高峰，用最顶级的旋律写作、最精准的歌词和最具感染力的演唱，去刻画一种最普遍的情感。如今的林俊杰是青春的代名词，是无数人的精神图腾。我们怀念的不仅是林俊杰的歌声，更是那个戴着耳机抄歌词、为梦想不顾一切的年少自己。